然后呢，再分叉，开机配苹果重启，能修好就修，修不好要帮忙。然后呢，质量非常重要啊。然后这个机器经过我们刚才测试，掉的点实在太多了，上层非常多。然后呢，通基带的直接和 CPU 开路，如果不开路，它资料重要嘛，我们还是选择直接先接好，先备份资料。但是不行啊，现在只能搬板，还有下层也是有问题的，下层也开路。然后呢，等一下我们搬完之后，反正资料重要嘛，我们先搬逻辑部分搬好之后，然后只要搬好，用别的下层能进系统的话，我们先给它来一个资料备份，然后再接着搬下层。好，这块是我们准备好了 ID 板这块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敲 CPU。敲 CPU， 然后我们就边教什么就也不割了，反正这个板已经在了，我们就不割它了。然后呢，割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没什么实际意义。这个不是虫子，无论它掉不掉，和我们这个基本的关系也不大了。然后选择测试点，测试在这个区域啊，换那个血的画面。好，对，哎，不是这个啊，对，啊，我要调一下画面啊。好，然后现在测试温度，然后不停的旋转，然后不要抬 ，S1 和 S 是一样的，不能抬，抬的话就非常容易掉点，不能把它抬起来，要把它削下来。然后进去之后，慢慢的内部扣力内部的地方要多烘一会儿。好，整个把它削下来，然后现在处理 CPU。处理 CPU 呢就简单了，先处理硒，再处理胶，然后呢很轻啊，先把上面的高温硒处理掉，然后不能在上面拼命的疯狂的蹭，那就不好玩了啊，那就很容易掉点。然后恒温揉，一定要恒温揉，松香尽量多一点，把它彻底清理干净，硒一定要彻底清理干净。如果高温硒残留在上面的话，等一下处理胶过程会导致掉点、掉焊盘啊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注意的。好，高温硒处理完毕之后，直接用镊子去胶就好了。S 的话，通常我们会把玻璃芯片去掉，但是 S1 的话尽量不要去，太硬了，去的过程我们怕伤到 CPU， 因为它上面呢有很多细的导线
这种人家伤到它的话就不好玩了。换盘列式。然后呢，直吸管不宜选择太厚啊，就算直出来的吸没有这个中间的玻璃芯片厚的话，那也不影响安装了，因为它板层芯片的位置都有一个下陷的那种槽，所以不影响啊，不影响，不要选择太厚的，太厚的话，到时候玩游戏温度一上来，返修率也会跟着上来的。其实这剩下的一点点黑胶也不要刻意弄得太干净，它这个是很薄的，其实也不用刻意弄干净也可以的。直吸的时候尽量小心一点，或者这些用刷子也是能刷掉的，这些用刷子也是轻而易举，一会儿就时间把这全部都能刷干净。好。直吸之前，这些芯片一定要保证它没有洗板水。如果洗板水在上面的话，等一下直吸的话，大家应该也知道啊，会炸吸。就是吸磨完之后，等下加热的时候，它就会被炸掉。S1直吸一定要非常小心啊！就是如果大小点不均匀，必须要脱掉重来，不能直接用刀在上面脱，这样一脱就结束了。好，那这一遍我们要重来了。刚才那个直吸板有区域，没有下去啊，导致灌的吸太过于饱满，重来。然后找到问题了，看到问题了，等一下还要单独稍微再处理一下。就是两个挨得比较近的这种玻璃芯片中间，这个区域有胶，然后导致直吸板没有100%，
和芯片贴合，然后贯通来的吸，肯定就会炸吸啊，肯定就会炸吸炸掉了这个区域。那这次就不能偷懒了，就直接把它弄干净吧。毛刷刷完之后，必须还要用无尘布过一遍，不过一遍的话，毛刷上面刷出来会有白色粉末状的那种垃圾啊，也会不处理干净，也会影响直吸的。好，直吸吧。好，细节检查完毕。哎，烦啊烦！直吸板有点小，就是刚才那实际板温度高的时候，然后弹了一下，把那几个点弹的有点不太好，那这种呢我们就不推，宁愿选择把它吸掉，从来也不能去推啊，很危险，非常的危险，很容易掉点，所以必须都要选择一次过。但这个直吸板没有其他那种牌子好啊，那我们也不找他借口。来，
然后呢，这是整个是在温度高的情况下操作的。然后呢，止吸盘是弹不了了啊。然后现在中间这个已经化成球的这个先可以先拿掉，不拿掉的话，等一下就会跑到点上面去。如果跑到点上面去，我们不注意的话，那等一下屏蔽在往上抬的时候，就会把下面的点抬掉。所以这些细节大家一定要注意好。像这种，好卡住了，那我们现在就要把它先处理掉了。不处理掉，等一下点大了在上面，止吸盘一撕，就只能说拜拜了。好，这样子我们也不用重新补这个点。细节全部到位之后，每次直吸最讨厌的就是这些东西了啊，其他的倒还好。好，这个点再给它拿掉。好，结束。好，完美。然后我们开始装。特别是在这个玻璃周边的这种每次点，大家一定要控制好。就是看它跑出来的时候，我们或者看它已经换的时候，先把它拿掉。如果不拿掉，跑到直吸盘或者贴到别的点上面去了，那我们先直吸盘的时候就危险了，啊！就是尽量慢一点，直吸这一关大家尽量慢一点。然后呢，就像这种宽的这种里面的胶，这种小宽的胶里面也要弄干净啊。就是弄干净之后，好处就是直吸板不要用的非常非常的厚，然后呢，芯片也能把它装好。好，做了一下小故意动作，然后现在就是没有装硬盘的电流，我们来看一下啊 ，DFU 电流，那应该大家都能看到。如果现在的电流偏大什么的，那肯定是没有装好。好，测试之前我们先降温。好，电流正常。那接下来剩下的就是硬盘和逻辑码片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拆硬盘。张师傅，给我拿一个那个8P 的那个硬盘直吸吧。有了。然后这个跳的温度要稍微高一点了，355，2008 355。刚才上的温度是295啊，因为像这个周边一圈接地的点太多，啊，必须温度要用高温355度。好，起翘完美。像这种的胶它是软胶啊，所有的胶都会在焊盘上，全部都会在焊盘上，芯片上基本上只会沾一点点边胶。然后呢，大家要控制好这些温度啊，像这种我们撬硬盘的时候，是不是边胶也不用刮，然后下来之后，撬下来之后，零件不会跟着旁边的边胶下来了，这种我们就是掌握好温度了。如果时间风长了，那下来的话
就是边胶会带着零件，就是时间过了。如果下来的话，有点无论是板子掉连还是硬盘掉连，那这种是翘爪了。如果不是翘爪的情况下，还有一个就是分腔和起翘的位置没有配合好，分腔没有配合好啊。然后硬盘装上去之后是重启啊，重启完，等一下我们还要装那个逻辑码片，但是呢，逻辑码片装上去的时候，单板逻辑部分它还是重启的。等一下我们必须要把基带部分用测试架给它贴上，反正它重点的是只要资料。然后呢，我刚才也说过了，下层经过我们的测试，它下层也是有问题的。等一下我们测试的话，下层就用 ID 版测试。然后呢，这个它上面提到资料非常的重要，所以我们整个过程都非常的慢，都非常的小心啊，也不赶时间，也不比赛。重要，它这个要的是资料。然后温度降到295度。好，所有动作做好。然后呢，就是要说一下翻版的，像这个 CPU 我们已经装过了，但是下面就是如果用测试架子的话，下面不能有散热硅胶那个顶在这里了啊，不然等一下装个硬盘你又把下层装爆了，这种那就不好玩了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电流。好，然后呢放下归零，那我们现在先不管它，我们先把它的那个逻辑码片挪过来。逻辑码片挪的时候要尽量小心一点啊，逻辑码片要小心一点。如果它这个机器有密码的无所谓，逻辑码片如果我们弄坏了，装一个别的新的上去再更新，资料还在。如果它这个机器要是没有密码的话，把逻辑码片弄丢了或者弄废了，这个资料就拜拜了。那我们这个还是上架子吧，还是来上架子，操作稳一点。等一下不要夹的板子到处飘，把它弄碎了就不好玩了啊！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就不能出状况了。分腔怎么了？然后分腔861 500度，一定要500度啊！好，拿起来之后，那我们看一下下面没有胶的话，就可以把它那个吸，直接在这个盘上直接跟它吸干净之后，然后我们直接挪到这个 ID 板上来就好了。都说了出这个工具，出这个码片工具啊，已经说了3个月了，到现在还没有看到成品。哎，我也不知道现在这些人的效率到底是怎么了。那我们不评价这些工具了吧，我们弄我们的好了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归位动作就不做了啊。我们因为甩动分腔的时候，已经明显看到这个芯片它自己在晃动了。好，退出全屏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把这个，不用，还是这个画面啊，那个平的。然后我们要把这周边洗干净，等一下上测试架才能测的啊。像这个边上如果有松浆焊油，等一下影响到测试架了，把测试架的弹针弄得不弹了就尴尬了啊。好，然后下层用的是 ID 版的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它是刚才那个纸上面写的密码是6个0啊。我们等一下看一下，它到底有什么
重要的资料在上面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屏幕借的是正吞宝的，它这个机器也是斑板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机器是单板，然后我们借了它的屏幕。